我来看到周年庆到了，这是知名的百货公司推出了很多项这个兑换点数兑换的活动，其中也包括日本经典的电玩周边，还有包括日本游乐园的门票。来看到这是非常多这个很特别的游戏人物呢，跟人家挥手，那民众都是非常高兴的。这是知名百货公司周年庆，即将在10月3号举行。第一次的联手，包括日本经典的电玩，也打造独家系列的赠品。第一周搬出的是满万送万点银行加码的回馈，要拼买气，那么也让消费者能够尽情的购物。百货业者联合超过有2600家品牌的伙伴，跟11家的指定银行，要让会员们在周年庆的时候这个消费，轻松累积点数，也放大整个购物的价值。